Yo guys, this is Africana Pictures and we are back again with another interesting video. Today we are in the field looking for who? 我觉得他是非洲的。为什么你说他是非洲人？因为他的皮肤跟非洲黑色非洲那边的肤色，而且他是为黑色肤色。觉得他也是非洲来的。为什么你说他是非洲人？因为他跟你们的肤色一样，你不是刚刚说你也是非洲？ 非洲人。为什么你说他是非洲人？通过肤色。如果我告诉你他是美国人，行不行？不行。为什么？因为美国人都是白人。非洲呢？非洲都是。你觉得他是哪里来的？非洲的。你呢？非洲的。为什么你说他是非洲人？他的肤色，我觉得对。皮肤。也在非洲有白人。 No，嗯，你觉得他是哪里来的？非洲的。为什么你说他是非洲人？黑皮肤，还有白牙齿。你呢？他是非洲的。为什么你说他是非洲人？因为他是黑色的皮肤。如果我告诉你他是美国来的，行不行？不信。 Enjoyed the video? Subscribe, comment, and share our videos. Let's meet in the next episode. Thank you very much.